桃园北地区有一间幼稚园，因为冷气歹去，地书这囡仔是热甲生肥仔，绕甲流皮流血。家长讲，甲幼稚园反应嘛无效，不过园长是解释讲，因有收到反应，就随装这水电风来改善啊。相片内底囡仔的手甲颔骨啊，几个所在拢起粒啊。家长甲机关投诉讲，伫北地某一间私立幼稚园，若像冷气故障，地书囡仔热甲起粒啊，还佫照甲破皮流血。甲园方反应嘛拢无改善，而且想袂到讲，因竟然是建议转去别间学校。教室内闷热的状况已经持续了一整个礼拜，室内温度达28度，冷气调到16度，但还是一样没有降温。其他的楼层最高状况还出现高温35度，在角落的那个部分原来是28度，但是经过就是改善之后，它现在已经调到26、25度。吴庆辉表示，来投诉的妈妈伊讲，伊的囡仔进前无起过粒啊，去幼稚园就生甲规个。另外嘛有老师私底下甲家长怨叹讲，教室有影是真热。迄人园方回应讲，家长反映了后，就有随装水冷式的电风来改善。针对某私立幼儿冷气疑似故障，教育局已督导该人尽速修缮完成，并派人到园了解改善情形。应该要穿着比较浅色、宽松、比较容易散热的衣服，然后尽量避免中午的时候在外面活动。针对天气烧热，要照顾幼囡仔，小儿科医师提醒，冷气的温度尽量开伫26至28度，避免室内室外温度相差伤大。若活动的前后，拢要加补充水分。教育局嘛下令，各幼儿园冷气都要设定伫适合的温度，而且加上电风来辅助，避免室内伤热，嘛要保持通风，注意囡仔身体的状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